觉得为什么女人睡觉一般不会打呼噜磨牙？因为可爱，就是女生嘛，反正就是不会，但是还是有一部分会的，因为男生比较粗鲁，生活习惯方面没有女生那种小细节，然后就各种粗大条导致他们打呼噜，很正常吧？就是睡得香嘛，都会打一下呼噜。因为男生声带可能比较粗，鼻炎、抽烟喝酒。我感觉女孩子相对而言生活作息都比较按时吧，然后就可能没有这么多的问题，不像男孩子那种，然后就熬夜什么那些的。好像胖人就更会打呼一点，而且打呼噜好像是也有一些身体方面的原因才老会打呼噜那种的。我觉得这个就可能是身体上或者作息上就一些问题导致的。觉得就是要改善作息，还有吃的饮食方面的东西。可能女生睡的可能不太容易睡熟吧，生理原因吧，可能是就是男生和女生的体质不一样，所以估计女生一般不会。女生都比较注意这个吧，我觉得胖一点的女孩可能会有这样子。因为我觉得女生吧，一般她是很注重自己的那个形象的，就是，她们平时吧也不会很累，因为我觉得打呼噜声的话，一般都是很累的时候才会这样，但是磨牙的话，我觉得应该会有。关注我去街访，看更多精彩视频。